此时的猫咪们睡得正香，现在来测试一下它们的听力。开饭喽！咦？哇，你们也太精了吧！真不愧是一群吃货。有好多家人后台发私信，好奇我家这么多猫一般为什么猫粮。我选的是这款回购了很多次的领先羊奶鸡猫粮，中宠自有工厂，品质就很不错。珍稀羊奶粉和鲜白羽鸡打底，每一口都有奶有肉，采用了创新变温工艺，大大保留食材的营养，酥脆可口不油腻。我家猫咪都爱吃，宝贝们吃完嘎嘎长肉而不虚胖。另外，它还添加了专利高活益生菌，平时换季或者开着空调看它趴在地上也不担心肚肚不舒服，再也不用提心吊胆这只总喜欢上沙发的长毛了。这下满足了吧？吃饱了就继续去睡吧。